最近怎么这么多粉丝对我说换抹布，我还差2局上鸵鸟，给哥上个小小的鸵鸟蛋没问题吧？有问题？不是，你就差这2局了，你自己打2局不就上去了吗？鹅蛋到鸵鸟多简单呀，非要找我。还有什么坏抹布呀？我明明叫破抹布，不对，我叫香抹布，我真服了。那这样的话呢，我直接登上你的账号。我们先来看一下，他真的就差2局吗？还真的就差2局呀！没有骗我的话，那直接开始比赛。一个跳扑直接拿下，飞高高直接拿下，再来一个飞高高直接拿下。小绿你在干什么呢？看我一个手，小黄接得好呀，小黄，你们俩在这里打得挺热闹呀。看我一个手榴弹，再加一个变形术，下去吧你，拜拜喽。现在就剩我们俩了，等我拿到这个咸鱼就来淘汰你哦。不是，大哥，没事，大哥。怎么才降了2颗星呀？还要打1局？居然还要打1局的话，那一个预判手榴弹下去吧你，拜拜喽，直接夺冠，也是直接拿下了3颗星，达到了鸵鸟蛋。那最后再认识一下吧，我叫小莫。